这青莲道种蕴含先天法则，可盖本尊所有，分天诛海。青莲道种乃我宗门圣物，身上高洁，此物岂容你玷污？绝对零度。谁啊？吵死了！有没有公德心啊？睡觉都不让人清静了。不知是上古大能在此沉眠，惊扰圣家，晚辈罪该万死。我上古大能？我只是想找个安静的地方睡一觉，怎么就能成上古大能了？前辈恕罪，小人不知您在此隐居，这才打扰了前辈。这株小道种，小人愿意献与前辈，聊表歉意啊！是急是急，能见前辈一面，已是晚辈莫大的机缘，请前辈收下这株小道种，饶过晚辈。就我这一身修为，这俩人都能秒我100次，为啥光我叫前辈啊？无妨，此物与我无用，你们自便吧。原来不知不觉我已睡了100万年啊！到底发生了什么？算了，先到处看看吧。这不是我当年捡回来的小灵小瑶，还有那只赖皮狗吗？他们称帝了。那个流着鼻涕跟在我后面要糖吃的小屁孩，真的成了威震一方的先帝。还有那个动不动就哭鼻子的丫头，那只被我从路边捡回来的流浪狗，我不过睡一觉的功夫，他们竟然都成帝皇了。哦，还好没人拦我，这里还真是深藏不露。刚才那位看门的老头，看上去都比刚才荒谷里那2个家伙强啊！这不是我当年闲累坐着休息的那块破石头吗？怎么就责备后世了呢？跟巫道有毛线关系啊？这明明是我当年走路怕摔跤，随手撅的拐杖啊！开天祖气，名字倒是挺有逼格的。我修为卡瓶颈多年，今日终于进阶了，多谢帝师赐法。若不是帝师，我还不知道要什么年月才能突破。这不是我当年为了督促小玲好好练功，别老来烦我，随便写的俩字吗？我这俩字也能录？好家伙，那不是我用来腌酸菜的破罐子吗？怎么成神器了？何人胆敢触碰师尊圣物？天地神威显灵了，好强大的地位！这背影，师尊，您真的回来了！师尊，真的是您吗？100万年了，弟子终于等到您了。小玲，你注意点自己的形象，你如今好歹也是先帝了。师尊，您的无上道体，您为了推演万古布局，应对未来大劫自封100万年修为，弟子无用，未能替师尊分忧。啊，大劫自封？他在说什么？不过好像把我圆过去了。小玲，你长大了，哎，岁月流转，没想到这玩意儿还在。师尊圣物，弟子等岂敢怠慢。此尊里蕴含的万物归一之智理，弟子每次观想都有新的感悟。一个腌酸菜的破罐子，哪来的智理啊？师尊，您是对弟子们参悟的努力之道不满意吗？我只是觉得对着墙壁参悟也太抽象了。师尊是想说，我们只关注了努力2字的表象，却忘了其背后真正的精神。多谢师尊点拨。我没有啊，我只是随口吐槽一下呀。你又明白了什么呀？师尊，您当年说斗路要稳，弟子现在才明白，这是您在教诲弟子，道之根基在于一个稳字，步步为营，方能支撑天地。我真的是让你走路拄着稳当点，别摔着。师尊曾经坐在上面静坐3日，是在教诲弟子进能生慧，弟子因此悟出混沌心法，方能平定上古动乱。我那是在上面晒太阳睡着了。师尊当年看似随意的举动，竟皆蕴含无上大道，为弟子铺平了地路。弟子永世不忘师恩。你能有今天的成就，
终究是你自己悟性超凡呐。瑶池师妹与吞天若之师尊归来，一定也很惊喜。聆听师兄，殿内为何有如此熟悉的气息？师兄，此人是谁？为何与师尊容貌一般无二，气息如此微弱？莫不是哪个精通变化之道的老怪物？胆大包天，敢冒充师尊？师妹，师尊自封100万年，方才苏醒，修为尚未恢复而已。师兄，你也太容易轻信了。此人这样羸弱，又怎会是我们的师尊呢？你若是师尊，可记得当年我入门时对我说的第一句话是什么？我100万年前说的话，谁还记得？师尊当年初见我，只说了句：“你这丫头怎么胖成这样？少吃点吧。”啊，哈哈，我当年这么直接的吗？师尊当年最是会偷懒，时常挂在嘴边的就是能坐着不站着，能躺着不坐着，怎乃天理？可有此事？这话我好像真说过。连说过的话都不记得，还敢自称师尊？不说无益，借我一招。什么鬼？一言不合就动手，你不讲武德！完了完了，这次躲不掉了！睡了100万年，刚睡醒就要被孽徒搞死，我的命好苦啊！丢人丢大了！我这一招可是连凌天师兄都躲不开的，能躲开的也只有师尊一人能做到。你真的是师尊？弟子瑶池恭迎师尊归来，方才多有冒犯，请师尊责罚。是谁胆敢冒充无主？不定要将他撕碎！吞天，你冷静点。主人，真的是你！你终于醒了，我还以为您不要我了。快看，毁天灭地的妖族在他面前居然变成了一只猛物！这人灵力还没有我高，居然能让先帝、女皇和妖族都对他如此恭敬，他究竟是谁啊？小黑，我回来了，我没有不要你啊。主人，以后你不要再丢下小黑了，小黑好想你，小黑再也不要离开你了。师兄，你看小黑这没出息的样子，哪还有半点妖族威严？在师尊面前，你我一人。主人，师尊，您怎么了？您这是旧伤未愈，还是……我在小黑身上感受了一股不祥的气息，这是怎么回事？寂灭之气。小黑，你近期接触过寂灭神殿的人？没有啊，不过最近我感觉最近睡不踏实，老做噩梦。这像是通过梦境远距离施加标记，他们在定位小黑，或者说是在定位与小黑因果最深的人。与我因果最深的人定位我这才醒几分钟啊！他们果然贼心不死，竟敢将主意打到师尊头上。哪个不开眼的杂碎敢钻进主人，我刺了他！师尊，请允许弟子即刻发兵，踏行寂灭神殿。打起来！我这实力不是去送菜吗？不行不行，我得想办法先苟着。也不急吧。打草惊蛇不如静观其变，顺藤摸瓜。师尊定是想以身为饵，钓出背后的大鱼。我没有，你别瞎说。小玲，你跟我说说这个寂灭神殿是怎么回事？师尊您沉睡之后，寂灭神殿一度隐匿，但近10万年来，活动突然开始，动作频频，且形势愈发诡异。他们擅长侵蚀梦境，扭曲因果。其殿主当年被师尊您重创之后，一直下落不明。如今看来，他定是在积蓄力量，伺机报复。当真如伟大的殿主所言，你果然没死。不过如今的你看起来真是弱得可怜呐！就是你在我身上动手脚想害主人！哈哈哈哈！是又如何？臣连重创我寂灭神殿殿主，今日就要为殿主报当年之仇！休想！有我吞天在，你休想杀害主人！臣给我死！主
主人，小心！小心！小黑，你怎么样？你怎么这么傻，挡在我面前？主人，小黑疼。主人，小黑不会让任何人伤害你的。今天居然在师尊面前撒娇，平日里端的一副妖祖的气势，在师尊面前装可怜倒是无师自通了。有我在，就绝不允许尔等邪物伤害巫师。师兄，你好狡猾，居然不等我，在师尊面前表现的机会，怎能让你一人独占？就凭你们，还不配做我的对手。陆晨若是在全盛时期，我自然退避三舍。但如今嘛，正好拿你们活动活动筋骨。来啊，我要让师尊看看这百万年后的进步。居然用这个，师兄，在师尊面前出风头的机会，我可不会让给你的。好疼，好疼，要死了，要死了！丫头，小玲，你们可有受伤？为师尊受伤是弟子的荣幸。你们不是都称帝了吗？这么弱的吗？什么？这怎么可能？陆晨，你是竟然一眼就将魔魔杀了！地势神威，盖世无双！地势神威，什么情况？我明明什么都没做呀，我只是小小的怒了一下而已啊！师尊，寂灭神殿的影魔擅长刺杀与潜匿，他们此次的行动只是试探，背后定有不可告人的预谋。看来我们的动作一直在对方监视之下。管他什么寂灭神殿，敢打主人的主意，小黑我见一个咬一个！咦，这都叫什么事儿啊？一觉睡醒，徒弟们都称帝了，还有一群魔教要杀我。不行，我得想办法先找地方苟着。凌天，吩咐下去，清场。今日之事保密。今日之事，若有一字外传，形神俱灭。散。这件事你们还需要暗中查探，对外我归来之事暂不外传。听师尊吩咐。师尊，您之后有什么打算吗？需要我为您安排吗？不必，我想先找一处清静之处休憩几日，再做打算。师尊，您如今状态，万一遇上危险，谁来保护你？唯有入局，方能破局。况且，不是还有你们吗？赶紧溜，找个安全的地方躲起来再说，顺便搞清楚百万年前我到底干了啥。既然师尊心意已决，弟子遵命。师尊，至少让弟子为您稍作准备。总算能清静一会儿了。这地方鸟不拉屎的，肯定没人打扰。嘿，这地方不错呀，正好睡个回笼觉。快看，天降异象，必有机缘！里面的宝贝都是无主之物，谁抢到就是谁的。快抢！先下手为强，不然可就赶不上热乎的了。多年的破灵草，我现在红酒，金文英，它是我的，你们谁都别跟我抢。你说是你的就是你的吗？天才地宝，有歌者之志，谁先抢到就是谁的。好，下为主了，我势不两立。放肆！此乃巫师亲修之地，谁敢造次，吾绝不轻饶。即刻退去，否则形神俱灭。我等三人奉命执行师尊法令，对所有胆敢扰师尊亲修的人事物进行肃清。各位师尊，净化这个地方。没力气，根本不配在主人周围，吵到主人睡觉，正好给我打压机。小牙，别跑那么快啊！小牙，当然，师傅给你买，别抢，都有份儿。这是传说中的混沌道体，我的灵根，我的经脉全都不同了，晚辈何德何能？多谢帝师赐我混沌道体。天哪，
混沌道体，那可是万古罕见的至高修道体质之一啊，修为还不如我呢，这简直是逆天改命啊！我明白了，师尊并非随意施恩，原来师尊是在点拨众修士，这些唐人是对他们本心的嘉奖与指引。以梦传道，润物无声，不刻意，不强求，道法自然，莫过于此，这才是师尊的境界。我等远远不及。主人睡觉都在培养人才，太厉害了！没想到竟然以这种形式悄无声息批量制造混沌道体，想以此对抗我们寂灭神殿。我必须立刻上报殿主，此子断不可留。讨厌，有老鼠。我的伤全好了，可是我们多年的瓶颈突破了。你是赐予我等这场造化，这地是造化阵。怎么可能？明明在睡觉，连我的掩秘秘法和寂灭屏障都能悄无声息的破去，他是怎么做到的？果然如师尊所料，有宵小在窥视。抓住他！敢窥视主人，看打！就凭你们也想留下我？殿主赐下的保命之物，岂是尔等能够揣度？寂灭破空符，想借助空间乱流遁走，问过本帝手中的剑没有？吵死了！都给我定住！时间法则，他竟然在梦中操控时间，哪怕是如今的殿主，穷尽百万年心血，也未能真正触摸到时间的边缘。以他现在十不存一的实力，怎么可能做到？师尊掌控的时间法则，是在为我们争取时间，我们定不能辜负师尊期望。我明白了，师尊是要我们活捉此人，此人身份特殊，定知晓寂灭神殿诸多机密，必须生擒，撬开他的嘴。主人太厉害了，连时间都能定住。小黑，抓住他！看我的！说，你们寂灭神殿接二连三的刺探，暗中窥探，甚至不惜动用此等秘符，究竟有何阴谋？你们要杀便杀，休想从我这里得到任何关于神殿的信息！寂灭万岁！殿主万岁！是吗？嘴巴倒是挺硬，让本皇来看看你的记忆，在本皇的搜魂夺魄之下，看你能坚持到几时。不，殿主救我！殿主早已在我等神魂中种下禁制，想要搜魂，那就一起归于寂灭吧！寂灭万岁！不好，他神魂中被种下了自毁禁制，还要自毁元神，快退！此等自保威力足以重伤地境，快阻止他！休想！结阵，封锁这片天地。你吵什么？还让不让人安静睡觉？啊！什么？我的修为竟然被封印了？这不可能！快搜查他的记忆！老实点！不好，他的神魂被种下寂灭禁制，在他脑海里就没有任何关于寂灭神殿的记忆，一旦触及核心，便会自行湮灭。殿主万岁！你们休想得逞！你们什么都不会知道！烦！不，这不可能！殿主亲手种下的禁制，怎么会这么轻易就被解除？你们究竟对我做了什么？现在让本皇看看你的秘密。北冥深渊祭坛，不要！我不能说。他们在北冥深渊建造了一座祭坛，以生灵为引，
似乎在准备某种仪式。说清楚，什么仪式？你的目的何在？他要祈求了，万物终将归于寂灭。保护主人！你敢上前一步？主人，先过我这关！我等感知到此地有不该苏醒的气息，特来清除。交出陆尘，可饶你们不死。寂灭神殿的手，伸得未免也太长。区区3道分身投影，也敢大言不惭？就凭你们3个，人生何在？真是好大的口气！墙头漏尾，连真身都不敢轻视，只派分身前来送死，是怕被我等留下，连那最后的寂灭的天也保不住吗？魂不灵，就要与他们成口舌之力，取阵，让这些不识时务者尝尝万物终焉的滋味。取阵，地灭3台阵。师妹小心，此阵诡异，能直接腐蚀本源。小心，这阵法能侵蚀生机。万马皆空，阴不空，绽放吧，万花邪剑！没用的，此阵乃店主亲创，专门克制你们的道法。在绝对的寂灭面前，一切生机皆是虚妄。休想！不！主人！闹小话，魂护体，这怎么可能？您在沉睡，用如此力量，果然，店主所言不虚，他体内果然还残留着那股力量。得到它，寂灭终将覆盖一切。主人，主人，你醒了！主人，这是……这光芒，这权柄，不可能！古籍记载，他早已随上个纪元湮灭。这是诸天轮回印，他怎么可能还在？不，我的本源，我的道果都在被剥离，我的修为在消散。店主会为我们报仇，寂灭终将覆盖诸天，店主不会放过你们的。一念轮回，言出法随。师尊沉睡中竟还能施展如此神通，诸天轮回印，传说中执掌纪元根基的无上印记。今日得见，方知传说非虚。此因关系重大，牵扯纪元秘辛，难怪寂灭店主一直对师尊穷追不舍。想必他真正惧怕的，并非师尊本人，而是这道印记所代表的审判之力。藏头露尾的东西，给我滚出来！还有敌人！感知依旧如此敏锐，不枉你吞天之名。能瞒过我等感知潜藏至此，绝非寻常之辈。你是何人？师兄快看，师尊的指尖在动。这一觉睡的骨头都僵了。怎么回事啊？你们怎么都在这儿？吵吵嚷嚷的，还让不让人好好睡觉了？凌天师兄，百万年岁月悠悠，莫非地为宣赫，已让你忘了昔日已同聆听师尊教诲的故人了吗？百万年不见，连我都认不出了吗？是你，星河师弟，你不是早已……弟子星河，奉师尊百万年前之命，
潜伏寂灭神殿，今日特来复命，特将此物奉于师尊座前。这是师尊当年留下的锦囊，关乎此次大劫的真相。我刚才好像做了个很长的梦，梦里光怪陆离的，一会儿打架，一会儿跑路的。啊，星河，你小子不是出去云游了吗？你怎么也在这儿？师尊，100万年了，弟子日期夜盼，终于盼到您苏醒这一刻。弟子终于等到您了。弟子谨遵您100万年前密令，忍辱负重，潜藏于寂灭神殿核心。今日时机已至，特来向您复命。星辰寂灭，万道归虚，这绝非寻常劫难，这是纪元寂灭之象，比上古记载的任何一次大劫都要恐怖。这黑暗竟能腐蚀法则本身，竟比我们预想的还要严重。若让其蔓延，周天万劫将无一生灵可存。后世之子，请记，当你们看到这段影像时，说明寂灭大劫将至。此劫源自天道失衡，非人力可阻，亦非一介可立。光那是虚无之潮。原来如此，难怪那小子会堕入魔道。当年就觉得那小子心思太重，路子走歪了。这玉简里的声音怎么这么严肃啊？一点都不像我。我说话哪有这么死板，跟念悼词似的。主人，这可是记载着救世之法的重要物件。师尊，这玉简里还记载着应对之策。应对之策简单，既然是他们先动的手，搞出这么多麻烦，吵得人睡不着觉，那我们就去把他们的房顶掀了，看他们还怎么闹腾。掀房顶，缠老家，这个我最拿手了，这个我喜欢，主人带我一起去。弟子明白了，师尊深谋远虑，与其被动防御，不如主动出击，攻其必救。师尊是要先发制人。直捣黄龙确实是最好的防御。弟子愿为先锋。不急，在那之前，先去这个地方看看。我隐约记得，在那里我埋了点东西，也不知道还在不在。是这里的味道，但我到底埋了什么来着？好像是个挺重要的玩意儿。主人，那边有股味道绝了，又纯又厚，带着天地初开的那种混沌气。吞天，你这感知万物本源的神通，难道就只用在觅食吃食上了吗？这是暴殄天物。几位客官，来碗祖传的混沌面，保证好吃。那就来5碗吧。走了这么久，确实有些饿了。一碗寻常面食，真迹竟能自主凝结大道符文，这已非厨艺，近乎于道。这位前辈的境界深不可测。师兄，我看不透他。在我的道童观测下，他周身无一丝灵力波动，血脉平凡，魂火微弱，与凡人无异。但这恰恰是最可怕的地方。要么他真是凡人，要么他的存在已超出了我道童所能理解的范畴。哎呀，客官找到了，陆晨，拿命来！灭血魂饭！哎呀，我这汤头好不容易才熬到火候，最是清澈见底的时候，都怪你们，灰尘都掉进汤里了。显出法随抹消荧光，你到底是？哎呀！
刚才发生了什么？我就看见了老陈挥下勺子，吹了口气，人就没了。先生，您的面好了，按老规矩没放葱花。奇怪，我好像没说过不放葱花啊。太美味了！哎，你们怎么了？快吃啊，凉了就不好吃了。先生100万年前存于小店的那样东西，今日终于可以物归原主了。是有这么回事。那样东西你还留着？先生托付之物，老臣岂敢怠慢，一直用心神温养，不敢有一刻松懈呀。您当年说，当您回来吃完这碗面之时，便是该收竿的时候了。时候到了。先生，您当年说，当您归来时，此物自会显现它真正的价值。老臣愚钝，只知保管，不明其理，今日终可交还于您。我感觉里面的东西比混沌之宝还厉害，肯定是能一下子就把坏蛋打趴下的超级宝贝。这是我小时候师尊您给我敲的木剑，那是我初学剑道，连树枝都拿不稳，是您亲手。可我后来寻了许久，以为早已遗失。这个花环是那天我哭鼻子，师尊您便来哄我的。你说，丫头，路边的花儿尚且努力绽放，你又有何惧？这是主人给我做的饭碗，那时候我还不能化形，就用这个碗吃饭。这块石头是当年我离开时，师尊您随手从地上捡起来给我的。您说，大道至简，万物皆可为师。心若不定，便摸摸它，想想它为何能历经风雨而棱角渐消。原来是这些东西啊！师尊小心！那可是寂灭本源攻击，就这么没了。我懂了，我终于明白了。师尊，您留给我们的不是神器，是初心，是我们修炼的起点。这木剑代表着我最初持剑的信念，这花环代表着师妹对生命美好的向往，这狗碗代表着小黑对主人的绝对忠诚，这石头代表着星河师弟坚守道心的执着。多谢师尊点拨，力量根源始终是守护之心。我就是随便打一下，他们好像又懂了。既然东西拿到了，那就走吧。去找那个坏蛋店主算账。师尊，我们直接去北冥深渊，那里是寂灭神殿的老巢。去先房顶，早点干完活，早点回去睡觉。这里阴气森森的，一看就不是好地方。光是待在这儿就觉得浑身不舒服。师兄，这里的寂灭气息比想象中还要浓郁，我等需以盗走护体，方可避免被其侵蚀。无妨，有我们在，定会护师尊周全，绝不会让任何污秽之物侵扰师尊圣境。来都来了，进去看看吧。武臣，本座尚未去找你清算旧账，你竟敢自投罗网，闯入我神殿圣地。今日，此地便是你的葬身之所。装神弄鬼的家伙，有本事现出原形，跟你黑爷爷大战300回合！邪魔外道，安敢在师尊面前放肆，休得对师尊无礼！师兄负我，万法归一，生命赞歌。愚蠢！在这北冥深渊，在寂灭本源笼罩之下，我即是寂灭，寂灭即是我。在这里，我就是不死不灭的存在。你们的攻击不过是给我挠痒痒吧？
好吵啊，叫的真难听，跟破锣似的。这不可能！我的本源，我与深渊的联系正在被剥离，我的本源在被净化。这是什么力量？区一柄木剑。师尊随手一剑就破了不死不灭之身。看见没？这就是我主人，主人太厉害了！这是寂灭本源核心。腌一腌，也不会是什么差味道。师尊，那可是寂灭本源啊，一念可让星辰熄灭的存在，在师尊眼里，难道真的只分好吃和不好吃吗？走了，回去睡觉。放我出去！你这个卑鄙小人，竟用如此龌龊手段囚禁本座！放我出去！本座乃寂灭之主，岂是你能随意关押的？待本座脱困，定要将你……哎呀，别吵，我的酸菜都要被你晃坏了，再吵就把你埋坑里。这家伙在里面还挺能闹腾。师兄，这罐子虽说是个祸害，但毕竟曾是寂灭之主，位格极高。你说我们把他带回天庭当个摆件怎么样？就放在凌霄殿门口，也好警示诸天仙神，这便是与师尊为敌的下场。师妹莫要玩笑，他可是极其危险的。师尊，这罐子上的道纹似乎在吸收他的力量。天助我也！这破罐子到底承受不住本座的本源冲击，待本座破封，定要尔等求生不得，求死不能。不好，封印要崩溃了，他要破封而出。诸位，准备迎敌！快，合力加固封印，绝不能让他逃出来。都说了别吵。这是什么鬼东西？我的力量，我的寂灭本源，怎么像陷入了无边泥沼，动弹不得？主人，你撒的什么？就是普通的泥土，腌酸菜都得加把土，压着才踏实。以凡土镇寂灭，师尊这手段，简直闻所未闻。想我堂堂寂灭之主，竟然被一把土给……师兄，你看他好像哭了。师尊，接下来该如何处置他？先带着吧，正好缺个装零嘴的罐子。主人，那能不能装肉干？可以考虑。你们欺人太甚！安静点儿，不然真拿你腌酸菜。师兄，我忽然有点同情他了。师尊行事必有深意。走了，找个地方睡个回笼觉。师尊小心，罐子要破了。不对，他的本源不仅恢复了，更融合了整个废墟残留的寂灭之气。他的气息比之前强大了数倍，他一直在隐藏实力。陆晨，你太天真了！你真以为那个破罐子能困住我？哼！本座不过是借助你那可笑罐子的压力，磨砺自身，并暗中汲取此地100万年积存的寂灭本源。我故意示弱，就是为了此刻，蝼蚁们在真正的终结面前颤抖吧，让你们见识下我真正的实力。万计归一！好强的力量！师兄，他的力量在不断增强。疼死我了！放弃吧，在这寂灭的源头，我便是永恒；在这片废墟，我即是不朽。寂灭附神锁，这锁链在吞噬我的力量。师兄，我的仙元在流失，再这样下去，我等恐将刀消魂散。可恶，受不了了！看清楚了吗，陆晨？这就是你与我为敌的下场。待我吸收了他们的本源，便是你的死期。你连自己徒弟都护不住。唉，
没用的，我的分身无形无质，你不可能，这不可能！你怎么能触碰到寂灭本源？寂灭法则应该排斥一切尸体接触，你怎么可能抓得到我？吵死！陆晨，以你的手段想杀死我轻而易举，但你始终无法杀死我。想知道原因吗？那是因为我们本就是聒噪。师尊，他刚才说你们本是……哎，不必理会将死之人的胡言乱语。师尊，您的眼睛。主人，你怎么了？你的气息好乱。不好，师尊体内似乎有两股力量在激烈冲突。闭嘴！都给我安静！这是寂灭殿主的本源之力，怎么会？感受到了吗，陆晨？你越是动用力量，就越是压制不住我。你我本是一体。师兄助我，先帮师尊稳定气息。你到底做了什么？我只是让你看清真相而已。你封印我，影响的只会是你自己。师尊，方才您情绪波动剧烈时，他确实随之虚弱；而您动用力量时，他的气息也曾短暂增强。这绝非普通的敌对关系。师兄，看来我们之前的猜测是对的，师尊与这魔头之间定有极深的因果纠缠。无论真相如何，先离开这里。师尊需要静养。破罐子，你刚才说的是不是真的？你真的是主人呢？有些事情知道的太多，对你们没好处。师兄，此事关乎师尊本源，我们必须查清。那位老陈前辈，他或许知道些什么。正合我意。待师尊稍作恢复，我们便启程返回青石镇。一体，这怎么可能？但刚才那股力量，确实像是与生俱来。师尊，您感觉如何？我们是否按照计划返回青石镇？无妨，走吧。这具身体确实需要找个明白人看看。现在知道找大夫了，可惜这病根就在你自己身上。破罐子闭嘴！不许你说主人有病！师兄，通道似乎不太稳定，师尊逸散的气息在干扰空间结构。无妨，我还能支撑，尽快离开这里。师尊，不行，师尊无意识散发的气息太强，通道要崩溃了。主人，快醒醒！从那里出去。师尊，您刚才……一瞬间，我好像本能的知道该怎么做了。当然知道，空间法则本就是你我最擅长的领域之一，只是你现在这残破的样子，连开个通道都要费这么大劲儿。这里不是青石镇方向，我们偏离了坐标，但应该还在东域境内。师尊，方才您稳定通道的手法，其中蕴含的寂灭法则精纯无比，这绝非临时模仿就能做到的。主人，你现在的味道和破罐子更像了。师兄，我已经将刚才发生的一切记录下来了。这些异常越来越频繁，我们必须尽快找到老陈前辈。唉，看来有些事是躲不掉了。主人，
我闻到东边有很好闻的草药味。前方确实有个山谷，灵气异常充沛，似乎是个灵芝园。师尊，或许那里有能帮您稳定气息的灵药。去看看也好。就这些地级灵植，也想治好本源之伤，异想天开。站住！此乃药王宗禁地，外人不得入内。我们只为求药，不会破坏此地灵植。前辈见谅，宗门规矩。是净元花，此花最能净化邪祟，稳定心神。净元花竟然在畏惧，它从来只会对极致的污秽之气产生反应。胡说！我主人才不污秽。我只是想求证一件事。看到了吗？连最纯净的灵植都在排斥你，不是在排斥我们。师尊，请修炼气息。不对，这不是简单的排斥，这像是同源相斥。传说净元花是上古大能，以自身纯净本源点化的灵植。如果师尊与寂灭之力本就同源，此事是个意外，这瓶清新灵露就当是赔偿。主人，这不是你的错。连最纯净的灵植都容不下我了吗？不是容不下你，是容不下真相。你我本是一体，这具身体既承载着创造，也承载着终结。这些小花只是说了实话而已。终于回来了，我要吃老陈的10碗面。是的，您的气息似乎平稳了许多，靠近青石阵后，那股紊乱感减弱了。这里的道韵却是在安抚我的神魂，不过是暂时的麻痹罢了。你以为回到这里就能逃避真相？师尊，待会儿见到老陈前辈，我们该如何？既来之，则安之。该面对的，总要面对。先生回来了，看您的气色，这一路似乎不太平啊。老陈，我需要答案。答案一直都在您心里，先生，只是您不愿意去看呢。这是老陈新研制的5味世心面，每味只能选1碗，选了就不能更换。每碗面蕴含的道韵完全不同，这是考验。我都想尝。前辈既然安排，必有深意。我要这碗清汤白面，返璞归真。先生还是选择了最简单的那条路啊。虚伪！你明明想要的是那碗蕴含毁灭道韵的红汤面。主人的手自己动了。师尊，稳住心神。师尊，我们在你身边。看来先生体内不止一个声音呢。老陈，你早就知道。100万年前您将那个寄存在我这里时，我就知道会有这么一天。前辈，您说的是寄存，不是封印。封印是后来之事，最初您只是暂时将它托付于我，说终有一日会来取回。不可能，你骗我，是他抛弃了我。所以师尊与寂灭殿主从一开始就不是敌人。不是封印，是寄存。难道这一切都是我自己的选择？寄存不是封印，这不可能！这100万年的仇恨，难道都是个笑话？前辈，既然您知道真相，能否告诉我们，接下来该如何是好？阵外3里处有口古井，是先生当年亲手所掘，井水里或许还映着过去的影子。师尊，我们去古井。走吧，既然是我的选择，总要弄个明白。主人别怕，我们陪你。这些纹路蕴含着时间法则的痕迹。井水很凉，但其中似乎封存着什么。这感觉很久没有过了。现在你能告诉我真相吗？你在害怕
害怕自己无法永远守护他们，害怕终有一日会失去，所以，我选择将这份恐惧分离出去。这个，你先暂时替我保管，待我找到两全之法，自会来取。原来真的是寄存，你不是要抛弃我，你是想找到一个既能守护真实之人，又不必抹杀任何一部分的方法。可惜你失败了，这一睡就是100万年，而我在等待中变成了真正的怪物。师尊，您看到了什么？看到了我的傲慢和我的失败。现在你明白了，我们都需要为这个错误付出代价。主人没有错，主人只是想保护我们。所以当年的分离是为了寻找完美的解决之道。师尊，既然知道了缘由，我们一定能够找到真正的解决之法。破罐子今天好安静，是不是睡着了？师尊，昨夜休息的可好？想通了一些事，心境倒是开阔不少。少在那儿自得，问题还没解决呢。是东边的方向，有强烈的灵力波动。是隔壁青云宗的试炼场失控了，每年都要闹这么一出。让我来。笨蛋，用左手创造与终结相生相克。两种截然相反的力量，竟然能如此和谐。主人好厉害！原来如此，相生相克，缺一不可。哼，总算开窍。100万年前你就该明白这个道理。所以当年师尊将寂灭之力分离出去，反而破坏了这个平衡。看来要彻底解决问题，不是要消灭哪一方，而是要找回这个平衡。师尊，既然你们能配合得如此默契，不如……老伙计，帮个忙。谁是你老伙计？这也太神奇了，有点意思了，还算不错，不过要完全掌握还差点。师尊，这是个好开始。既然找到了方向，我们是否可以开始正式的修炼？看来我们得重新认识一下了，老伙计。随便你。师尊，昨日修炼后，您的气息稳定了许多。平衡之道确实玄妙，只是太过脆弱，稍有差池就会前功尽弃。坚持住！师尊，让我来，我来试试。小心控制力度，多一分会伤到他，少一分接不住。师尊，力量失衡了。果然还是太勉强了。师尊，您没事吧？主人，你流血了。两种力量的平衡需要极致的精神控制，师尊方才分心救人，才会失控。不仅如此，我们毕竟分离太久，本源之间已有隔阂。看来想要完全掌握，还需要一个媒介。就像炼丹时需要药引。倒是个思路。若能找到能同时承载2种力量的天才地宝，混沌原石，传说中开天辟地时留下的奇物，能包容万物，调和阴阳。前辈可知哪里能找到此物？北冥深渊深处，寂灭神殿地底，那里是天地间最极致的寂灭之地，却也是最可能孕育出至纯的混沌之源呢。不可能！我在那里100万年，从未见过什么混沌原石。因为你被仇恨蒙蔽了双眼，就像一个人永远看不见自己的后背。那我们还等什么？去把石头找出来！但北冥深渊毕竟是寂灭殿主的地盘。哼，现在知道那是我的地盘了。不过，若是为了混沌原石，我倒是可以带路。看来我们得再回那个地方了。主人，要不咱别去了吧？
那个破地方黑漆漆的，一点都不好玩。放心，这次我们有所准备。准备？就凭你们现在这半吊子的平衡之术，怕不是去给我那寂灭神殿添砖加瓦？你前辈若有高见，不妨直说。这般冷嘲热讽，实在有失身份。临行前，请诸位尝尝新品混沌狮子头。这个好，比面条实在。我怎么感觉能看到空气里的灵气流动了？这肉丸中蕴含的混沌之气，竟能暂时提升对天地法则的感知。时效3个时辰，足够你们在深渊里找到路了。老家伙，你什么时候有这手艺了？百万年来总得找点事儿做，不像某些人就知道在罐子里生闷气。奇妙，连空间裂缝都能提前感知到。师尊，你看那片山脉的灵脉走向，看来老陈给我们开了个天眼。左转30里，那里有条径，连我的手下都不知道。破罐子，你这么好心，该不会有诈吧？爱走不走，要不是看在混沌原石的份上，那就信你一次。这是紫金玄铁，炼制护身法器的极品材料。看来这条路确实鲜有人知，这些矿石才能保存得如此完好。发财了，发财了，可以换好多肉骨头。现在知道听我的没错了吧？这条矿脉我100万年前就发现了，一直没告诉别人。原来你还藏私房钱！我要你一会儿。药效要过了，我们必须速战速决。这老家伙居然在肉丸里还藏了这个，这标记的是混沌原石可能的位置。看来老陈前辈早就预料到我们需要这个。老陈太够意思了，回去我要给他看门。走吧，这次一定要找到答案。小心，这里的混沌之气会扰乱感知。我跟丢过好几个不长眼的手下。这里好可怕，连味道都闻不到了。我的神识也被限制了，最多只能探查10丈范围。这些幻蚁杀不死，被击散后立刻重组。他们只在攻击单独目标时才会重组。笨蛋，这是混沌试炼，必须2人一组同时出手。小玲，听我号令，3、2、1。原来如此，必须心意相通，同时发力。那我呢？小畜生，到我这边来。是混沌原石。待我找到2全之法，必来救你，以此为证。原来你当年真的打算回来？我从未想过抛弃你，只是这一睡就是100万年。不好，驱走原石，迷宫要崩塌了。师尊，快全石！等了100万年，终于等到这一刻。你是什么东西，竟敢冒充本座？冒充？我才是真正的机密，你不过是它分离时产生的残次品。师尊，他们身上的寂灭本源完全一致，味道也一模一样。看到了吗？我才是完整的寂灭，你这个残次品。原来如此，所以我才会渴望平衡。混沌原石是我的，我要成为完整的寂灭。休想！他的力量比罐中那位强大多了。老伙计，看来我们得真正合作一次了。好该如此。不，我才是真正的寂灭。你错了，没有谁是真，谁是假，我们本就是一体。主人好像不一样了。师尊，您终于完整了。不是我们终于完整了，总算回家了。
师尊，您看这道太上斩心剑诀，弟子不知该如何修正其道韵，使其刚柔并济。师尊，这是我培育的七情道莲，如何将其转化为纯粹的悟道助力，弟子百思不得其解。主人，这是我挖出来的远古妖文，我看不懂，但感觉里面有好厉害的东西，您帮我看看嘛。停，一个一个来，不对，一个都别来。小玲、小瑶、小黑，你们的问题都很好，很有深度。但是你们不能找个地方把你们这些乱七八糟的问题集中起来，我一次性给你们解决了。天天问，时时问，还让不让人清静了？我就想睡个安稳觉。师尊方才说什么？集中问题，一次性解决？我听到了，师尊说是让我们把问题集中起来，他这是嫌我们东一榔头西一棒子，修不成体系啊。我明白了，主人是觉得我们太散漫了，要给我们来个系统的，那个词叫什么来着？啊，对，特训。不只是特训，集中问题，便是要我们系统整理自身道法疑难，一次性解决。这是何等气魄！师尊这是要开坛讲法，系统性的为我们乃至为天下修士梳理大道啊！师兄所言极是，师尊定是见如今万界修行体系芜杂，众生求道无门，故而生出慈悲之心，欲建立一所学宫，将他的无上大道传承下去，福泽万界。开学党了，主人要当山长了，以后就有好多小伙伴可以玩了。弟子谨遵法旨。谨遵法旨。总算清静了。师兄，你看这万霞福地如何？此地乃上古祥瑞所种，灵气充沛，正合作为学宫根基。我觉得焚天谷好，够霸气，一看就跟主人很配。此地虽好，却失之造礼；礼之虽齐，却过于张扬，恐不负师尊返璞归真之大道真意。你们在看什么？回师尊，弟子等正在斟酌，务必选一处配得上你。选个地址这么麻烦，就这儿吧，看着就清静。这里连根草都不长，味道也怪怪的。此地死气沉沉，灵脉断绝，师尊为何会选中这里？我明白了，好一个绝龙里，好一个看着清静。师兄，你看到什么了？此地绝非死地，乃是万龙归寂之所，所有龙脉于此地内敛到极致，外表死寂，内里却蕴藏着足以颠覆诸天的磅礴力量。师尊是要我们在此建功，方能体现他老人家返璞归真之无上大道。果然，此地大道至简，神华内敛，正是我等参悟混沌、打磨道心的无上宝地。师尊慧眼，弟子远远不及。主人太厉害了，随便一指就是最厉的地方。既然如此，便恭请此地龙脉现出真形，拱卫学宫。那是绝龙岭方向，万龙朝宗，怎么可能？那里不是连鬼都不去的死地吗？太复杂了，看着就累。照这个盖，省料又省事，别再来烦我啊！这哪里是草图？你们看这方框，看似随意，却暗合天地四极。这圆圈内含混沌无极之意，这些连线，天哪，竟将弟弟万龙朝宗之事与周天心的完美勾连。此图看似至简，实则包罗万象。师尊竟以树枝泥土，便勾勒出如此大道之图。主人画的就是厉害。
是天劫，还是传说中的混沌天劫？我们只是盖房子。果然，师尊此图逆夺天地造化，不引天动。诸位稳住，严格按照图纸施工，不可偏差分毫。师兄，你看，天劫非但不是灾难，反而在帮我们淬炼学功。师尊早已算到这一切。师尊，此次前来应试者逾10万，您看该如何筛选？看着顺眼的，会做饭的，睡觉不打呼噜的，你就先这些吧。师兄，听到了吗？看着顺眼是考验眼缘与福报，会做饭是暗指需懂得调和顶耐，炼化万物。睡觉不打呼噜更是直指静之大道，需心神澄澈，杂念不生。师尊的标准看似儿戏，实则直指本心，勘破虚妄，大巧不工，莫过于此。晚辈林小厨只会做饭。道心纯粹，热爱生活，于平凡中见真章，合格，录取。他睡得好沉，气息好干净，合格。林平地前辈威严内敛，但眉宇间对师尊充满崇敬。瑶池女皇前辈看似柔和，实则能于细微处洞察本质，心思缜密。合格。我乃天龙世家嫡系，身负天龙血脉，修为已达金丹巅峰，这考核可以免了吧？心浮气躁，傲慢无礼，不合格。你们这算什么标准？我不服！我不服！这个只会舞弄锅铲的厨子，凭什么能进学宫？我要与他公平比试。若他赢了，我立刻就走；说他输了，这名额归我。小子，接招吧！天龙破云掌！火候差不多了，该翻炒了。好。他用的是厨艺，这是什么道啊？调和顶耐，化万法为食材啊！这便是第10大道的一角吗？现在你可服了？帝师学宫，正道而非正术，修心而非修力，你可明白了？服，我服了。我等历经千辛万苦，通过那等匪夷所思的考核方能入门。他道，整日除了睡觉便是打盹儿，竟也能享受与我等相同的资源，甚至独享这颗灵气最浓郁的古树。帝师学宫，莫非也想叫背景出身不成？李梦长，别装了，我知道你紧张，是男人就与我堂堂正正比试一场，让我看看这睡觉修来的本事。吵什么？好烦啊！一边凉快去。王师兄人呢？在那边。言出法随，虚空传送，此乃师尊静之大道的极高体现，非蛮力可比。李师兄方才已是手下留情，若他愿意，恐怕就不只是送去雪山那么简单了。原来睡觉也能睡出如此惊天动地的神通，是我等肤浅了。夫大道者，
自然无为。就是能坐着不站着，保存体力，多喝热水，促进循环。遇事不决，先睡一觉，养足精神再说。我懂了，保存体力只是告诫吾辈，修行如同掌控火候，需要张弛有度，不可一味猛火急攻，否则必损道基。多谢师尊点拨。睡觉好，梦中自有天地宽。遇事不决，先睡一觉，此乃摒弃杂念，归于本心。唯有心静，方能洞察万物本质。师尊是在传授我们定与会的真谛。帝师一言如醍醐灌顶，老朽往日只顾强行冲冠，耗尽心力，却忘了保存体力、养足精神的本源之道。愚钝呐，枉费数百年苦功。老赵，你突破了。师兄，你看，师尊看似平凡无奇的话语，却如春风化雨，直指大道本源，能让人放下心中执念与见障，道尽自生。此乃不言之教的最高境界。师尊境界的确非我等所能揣度，一字一句皆是道啊。我刚才不就是说了点偷懒的心得吗？他们这又是顿悟又是突破的，怎么回事？难道睡觉和喝热水真的蕴含着我都没发现的无上大道？帝师学宫，妖言惑众，扰乱万界秩序。今日我百宗联军便替天行道，踏平此地。二郎们，随我杀！杀！师尊，宵小之辈扰您清静，请允弟子出战，顷刻间便可让其灰飞烟灭。师兄，我与你一同出手，速战速决。这群混蛋竟敢吵主人睡觉，我要把他们都吞了！混，都他妈别吵我睡觉！不可能！一言定100万军，这是言出法随。他到底是什么境界？主人太厉害了，一句话就把混蛋都赶跑了，比我们动手快多了。师兄，看来我们以后出手得快点，不然连表现的机会都没了。师尊之能深不可测，我等仍需努力仰望。总算安静了，困死了，回去非得睡个回笼觉不可。下次再敢吵我睡觉，就把你们全都塞酸菜罐子里腌起来。先生，您来了。各位道友稍坐，面马上就好。老规矩，清汤面，快点啊！好嘞。不错啊，这面，这汤，看似清淡，实则将面粉、灵采乃至水火中的每一丝能量都调和到了极致，多一分则浓，少一分则淡。这是调和之道的巅峰啊，比我强太多了。好吃，吃完睡得香。这面汤入腹，暖流散开，竟能抚平神识躁动，梳理纷杂念头。我突破了，卡了3年瓶颈，吃碗面就突破了。师兄，这面绝不简单，汤中不仅融入了师尊无意识散发的磅礴道韵，更有一股温和而古老的混沌之力，如同药引，将那些深奥的道韵化开，变得极易吸收。老臣前辈实乃神人，师尊允许他在此开店，定是早已算到，此面可为学宫弟子修行之无上助力。太好吃了，感觉脑子都好使了。老陈，再来10碗。陈前辈，是星河啊，回来了，要不要也来一碗？前辈，晚辈冒昧，您这面汤似乎有一种奇特的能力，它能调和师尊无意识散发的过于浩瀚磅礴的道韵，使其变得更易被低阶弟子吸收理解，是吗？您就像在师尊的道韵海洋与弟子们的小舟之间架起了一座稳固的桥梁。先生之道浩瀚如海，
老汉不过是在这海里添了几根能让小舟更稳当渡海的柴火罢了。有些路得自己走，有些道得自己悟。强灌下去，不是撑死就是溺毙。老汉能做的不过是让先生走的稍显从容些，让这些孩子们跟的不那么辛苦些。啊，老陈，手艺又见长啊，这面绝了！师尊，今日灵芝园该施哪种肥料？师尊，藏经阁西北角书架有道运冲突，该如何调和？师尊，善堂今日吃灵米还是面食啊？没完没了，这比我当年教小玲他们3个还累。想个办法。学宫者，非一人之学宫，乃众人之学宫。尔等进入此门，当学会自我管理、自我服务。现成立学生自治委员会，所有日常事务由尔等自行商议解决，无事不得扰我清静。就这样，散会。妙啊！师尊此举，实乃无为之治之至高境界。将管理权下放，意在锻炼我等实践能力，于俗物中磨砺道心。师兄所言极是，师尊是要我们明白，大道并非高高在上，而是蕴含在生活点滴、人际交往之中，自治自理，方能真正自立自强。自己管自己，主人太聪明了。诸位同门放心，我定让大家吃得满意。以后有时熄灯，按时坐，不得喧哗。违者送去雪山冷静一下。我将重新梳理藏经阁典籍，按道运属性、灵物难度分级，并建立借阅积分制度，鼓励悟道，杜绝浪费。王某定当恪尽职守，维护学宫清醒，绝不容许任何人任何事打扰师尊休息。主人，委员会运行的可好了，大家各司其职，学宫井井有条，您真是太厉害了。总算是清静了。看来这甩手掌柜当的不错呀。算了，就这样吧。此物乃师尊亲手丢弃，其中定然蕴含无上深意。速去请苏妙宇部长前来，共同参详。或许这关系我等下一步的修行方向。苏部长，此物乃师尊方才遗落，我等愚钝，难解其深意，特来请教。你们看，这游字浸润的轨迹毫无规律，却暗合周天星辰运转之无序有序。这油脂乃是3组金乌肉与万年黄金一同微烤所渗。师尊是在暗示我们，炼丹与除道一般，需讲究食材，不是灵材的君臣佐使，火候文物。像这样一幅星河流淌图，看着就想睡。我明白了，此物并非记载具体功法，而是一种引子，不同的人能以自身之道，从中看到不同的理。这些破烂怎么还在这儿？这样的地方，师尊不可！怎么了？师尊，这些岂是破烂？此乃大道痕迹，是无上瑰宝啊！这线条初看杂乱，细观之下，是否在阐述有序生于无序的混沌真谛？这秃笔，笔锋已尽，是否象征着大巧不工、重义不重刑的至高境界？弟子愚见，这些皆是您随手留下让我等悟道的钥匙啊！恳请师尊允许弟子将此处设为悟道角，供奉这些圣物，供有缘弟子参悟。行吧行吧，你们开心就好，反正别再来问我什么意思就行。主人，这茶好香啊，和以前的味道不一样，更醇厚了点儿。大概是这罐子腌过酸菜，带了点味儿。师尊，您这茶……用罐子泡的，尝尝。
这茶汤之中竟同时蕴含着一丝精纯无比的创造生机，与一丝温和内敛的寂灭道韵。师尊，您竟用此罐泡茶？罐子不就是用来泡东西的吗？以前泡菜，现在泡茶，有啥区别？区别大了，师尊，您这是在点醒弟子啊！创造与寂灭并非绝对对立，亦可相互转化，共存共生。本座乃寂灭之源，执掌万物终结，岂是给你泡茶的？安静点儿，不然真拿你腌酸菜。老陈，边下边喝点儿，我带了茶。先生，这茶可是用那尊泡的？师尊竟以此无上圣器泡茶，师尊是在破除我等对神器圣物的执着相。喝茶是假，点拨是真。哎呀，不行不行，这步没看好。老陈，续点水。师尊与老陈前辈已至物我两忘，不至于物的境界矣。弟子受教了。往后便以此罐饮茶，何时能品出师尊杯中万一道韵，方算入门。阴阳轮转，混沌初开，为何我总感觉隔着一层薄纱，看得见却触不及？明明已按师尊点拨，甚至用陶罐饮茶，怎么还是冲不开瓶颈呢？看来只能寻求师尊指点迷津了。师尊，弟子愚钝，寓意难关，百思不得其解，恳请师尊点拨。小玲都搞不懂的问题，我上哪知道去啊？这可怎么糊弄过去啊？小玲啊，你这个难题嘛，其实答案就在问题本身之中。你且回去好好想想，你真正困惑的究竟是什么？去吧。多谢师尊点拨，是弟子着相了。我一直向外寻求答案，却忘了审视自身。我困惑的并非大道，而是本心，是我对地境力量的执着蒙蔽了道心，才混沌不明。师尊大恩，弟子永世不忘。吓死我了，还好糊弄过去了。他到底明白什么了？不过看样子效果还不错，嘿，以后就这么干。师弟，这株诸果的生机像是被凭空抽走了。不止这里，近3月来已有悉数秘境灵运大减，推演之下，所有乱象的因果丝线都隐约指向同一个方向。此事绝非偶然。星河师弟，你继续推演，我去禀报凌天师兄。听起来像是某种窃运夺技的邪术，他们所指的方向是东域天书界天命阁。我闻到了，那个方向传来一股像用香料掩盖腐烂的味道。天命阁是近100年崛起的势力，发展迅猛，门下弟子奇遇不断。若真是他们在背后捣鬼，师兄，我们是否立即前往查探？不急，若真是他们，必有恃无恐。我们天命阁阁主天运子，特来拜会帝师学宫，求见帝师前辈。晚辈天运子，久仰帝师前辈盛名，如雷贯耳。今日得见天颜，实乃3生有幸，特备上薄礼，聊表敬意，还望前辈笑纳。放那儿吧。前辈，此乃我天命阁特有的万运朝宗茶，采集万界灵秀，蕴藏一丝气韵玄妙，还请前辈品鉴。小玲啊，这茶凉了。阁主好意，师尊心领了，茶就不必了。假货！主人，他是个假货！我的万运谦和体质从未失效过，但在他面前，竟连一丝气运都无法沾染，反而像是在直面一片虚无的深渊。这陆晨到底是怎么回事？阁主，那帝师似乎并不领情。我们接下来无妨，他虽深不可测，但只要不直接与我为敌，计划照旧，
地势学宫不过是计划中的一块绊脚石，踢开便是。师兄，师尊方才的举动虽是无心，但已说明一切。那天运子竟然有问题。我以星辰秘术观他，其周身气运缠绕，华贵冲天。但在那片华贵之下，我感应到了无数充满怨念的因果线。没错，它闻起来就像一朵臭水沟里的泥巴。师尊虽未明言，但已明确警示，此人乃不祥之物。你留守学宫，密切关注师尊动向，并防备天命阁暗中对学宫气运下手。你继续推演，务必找到天命阁窃取气运的确凿证据与法门核心。你嗅觉灵敏，暗中巡查学宫各处，防止对方做手脚。我亲自去一趟天书界外围，一探究竟。领命！领命！老陈，刚才来了个家伙，身上味道怪怪的，闻着不舒服。是有点撒，先生不喜，赶走便是。倒也没赶，就是懒得碰他的东西。哎呀，想安安静静晒个太阳都有人来吵。树欲静而风不止，先生您这块定海神针在这里，有些暗流自然会主动撞上来。哎呀，真是邪门啊！流光秘籍的灵气怎么变得如此稀薄，连里面的灵兽都蔫儿了？谁说不是呢？听说不止这里，好几个有名的秘教和福地都出了类似的问题啊。我听说，好像跟那个新兴的天命阁有点关系。他们崛起的地方，周边的灵气和气运就……何方道友驾临天命阁，还请现身一见。看来笼罩整个宗门的气运，不仅能助长其门人修行，更能形成一种类似领域的感知网。任何带有恶意或探查意图的外来者，都会被这气运领域自动示警。师姐，天命阁的气运网不仅能预警，还能被动防御，甚至扭曲天机。若强行破之，必遭滔天业力反噬，伤及无辜啊！果然棘手，师兄那边想必也遇到了阻碍，此局似是无解。奇怪，这五位蛟怎么老是没精神？都挤在一起，根都舒展不开，能长好才怪。这几块石头味道和那个假惺惺的家伙有点像。有发现，师尊今日踢开那几块暗示的石头，妖祖说那石头味道和天运子有点像。师尊是在暗示我们，天命阁的气运网络及节点或许并非我们想象的牢固一体，而是互相倾轧排斥。师姐说的对，这些光点并非均匀明亮，而是在互相争夺气运。整个网络内部充满了竞争，师尊是在告诉我们，可以先从边缘不和谐的节点入手，瓦解其网络。好，就从那些与天命阁内部矛盾最深的附属势力开始。熊宗主，万寿山传承不易，何故自负于气运邪网，甘为他人嫁衣？灵天帝陛下此言差矣，我天命阁与万寿山乃是互助共赢。若非我阁气运庇护，万寿山早已灵脉断绝。陛下是要逼死他们吗？天帝陛下，我们也是无奈呀。灵脉枯竭，非是天灾，而是人祸，根源便在那气运网络。它非是滋养，而是寄生。尔等宗门气运正在被其源源不断吸走。什么？竟是如此！灵天帝，你竟敢毁我天命阁信物！熊宗主，还不启动护山大阵，拿下他！够了！我万寿山宁愿可与灵兽共赴黄泉，也绝不再做他人养分。启动护山大阵，请灵天帝陛下为我斩断这枷锁。贵宗弟子灵气浮躁，到今已有裂痕，可是修行几尽了。不瞒女皇，自接受了天命阁的气运加持后，初时渐进神速，近来却……万物生长有其时序，揠苗助长终非正道。
那天命阁赋予的气运看似对你们有助益，实际却是以透支你们的潜力与未来为代价。师尊，好难受。看到了吗？这便是寄生之毒，它已与你们的因果纠缠，强行拔除会伤及自身，但若不断，终将盗毁人亡。请女皇教我。也罢，我将以生命道则为引，助你们将寄生之毒暂时封印剥离，过程会很痛苦，但这是唯一自救之法。李氏学宫果然开始动手了。以为撼动几条之腕就能动摇我巨树之根吗？未免太天真了。既然你们想玩，那就让你们尝尝被业力反噬的滋味。多谢天帝陛下为我万寿山斩断枷锁。枷锁虽断，但你们元气已伤，需闭关静养，固本培元。此地不宜久留，天命阁不会善罢甘休。这是什么？业力缠身，想以此污浊道心，损我根基。小心，是业力反噬。天运则好毒的手段，却将如此驳杂污秽的业力转嫁于依附者身上，作为最后的防御与报复。主人，我闻到凌天和瑶池方向，他们沾上好多好臭好臭的东西。吵什么？什么臭东西啊？就是那种吃了不干净的东西拉肚子拉出来的那种臭，还带着哭喊声，好多人在哭。真是的，出门在外也不讲究点，沾一身脏东西回来，岂不是要弄脏我的院子？哎呀！是师尊出手的。不，这不可能。他怎么可能连业力都能直接删除？阁主，李氏学宫比我们想象的还要可怕，连业力都奈何不了他们。我们慌什么？他陆晨再强，也不可能瞬间踏平我整个天命阁。他顾及业力，伤及无辜，不敢直接摧毁主网，这就是我们的机会。传令下去，启动万流归宗计划，放弃所有外围不稳定节点，将剩余网络的所有气运强行收拢，汇聚于总部，同时激活所有埋设在各大节点地脉深处的寂灭魔种。阁主，强行收拢气运，网络会超负荷，依附的宗门也会瞬间崩溃。激活寂灭魔种更是会引爆地脉，制造无数死亡绝地。这会引发滔天杀戮，业力之重足以业力。他陆晨不是能删除业力吗？我倒要看看他能不能把整个东域都格式化掉。要么他眼睁睁看着亿万生灵涂炭，要么他就亲自出手，背负着毁灭一切的因果。星河道尊，天命阁网络正在发生巨变，所有剩余节点气运正被暴力抽离，会向主行。同时，超过70处重要节点地脉检测到极高能量的寂灭波动，他们像是要自爆。天运子疯了，他要狗急跳墙，拉上大半个东域陪葬。紧急状态，通知凌天师兄，瑶池师姐立刻回援，所有弟子随我全力布设周天星神守护大阵，尽可量护住东域生灵。又怎么了？没完没了的，还让不让人睡觉了？主人，那个坏蛋要炸掉好多好多地方，要死好多人。先生，外面的噪音和灰尘越来越大了。真是烦死了。看来不把那个制造噪音的源头彻底关掉，是别想清静了。主人，又炸了，又炸了！先生，这一次的灰尘有点大，怕是会落得到处都是啊。是啊，太吵了，也太脏了。全都给我！
安静！停了！发生了什么？寂灭魔种消失了！所有寂灭魔种反应都消失了，天命阁气运汇聚也停止了，能量毒素归零。不是归零，而是被禁止了。师尊暂停了那片区域的所有变化。我等倾尽全力也难解之死局，师尊一眼便可定制。此等境界，言出法随，定鼎乾坤。师尊之能已非力量可言，近乎于道本身。不，这不可能！我的气运，我的力量，动啊！给我动啊！光是安静下来还不够，制造噪音的源头很碍眼呢。为什么？为什么？我汇聚万运，当为天地主角，你凭什么？凭什么如此对我？就是你一直在吵。陆晨，是你！你断我道途，我与你不共戴天！有本事放我出去，我们决一死战！结构松散，运行逻辑错误，还产生大量有害杂音，是个不合格的残次品啊！主人，那个坏蛋在里面狗叫。太吵了，还是清理掉比较省心。格式化了吧？不，我的力量，你不能这样！我是天运子，我是气运之主，我……天命阁被抹除了，那些被窃取的气运回归了，纯净无比，各自回归本源。师尊他不仅清除了毒瘤，还将被扭曲的一切都导回了正轨。世界干净了，终于可以安心睡觉了。感觉空气都变甜了，以后种出来的灵植一定更好吃。印记清明，推演起来也顺畅多了。那当然是我主人亲自出手打扫的。天命阁一除，气运重归天地，但我等切不可懈怠，需引以为戒，勤加修行，守护此番清明。师兄所言极是，经此一役，我等更应体会师尊无为而治背后的深意，只身以正，守护平衡。总算清静了，这下应该没人再来吵我了吧？先生出手，自然是药到病除。不过，旧的灰尘扫掉了，难免还会有些新的。那就来一个扫一个，反正别耽误我晒太阳睡觉就行。看来是清理干净的报酬到了。这玩意儿材质还行，当个镇纸应该不错。师尊此次所得令牌，乃是至关重要的权限之一。结合之前所得，师尊复苏并整合的全能已近半数。天命阁虽灭，但那宁商组织，根据悲愿大帝此前透露的信息，他们恐怕不会就此罢休。宇宙失衡的危机并未完全解除。无论如何，我等只需要紧随师尊步伐，师尊守护这片天地的清净，而我等便是扫清一切企图破坏这份清净的障碍。传令学宫，大庆3日，以贺天地新生。格式化程序已清除气运窃取者，执行效率超出预估。无妨，时空悖论已准备就绪，启动它，让那位修复者体会一下什么叫做真正的逻辑困境。奇怪，刚才好像梦到自己在睡觉，还梦到苏师妹过来问我一个问题。
李师兄打扰了。关于藏经阁西北角那盗用冲突，我有一处不解。你刚才是不是要问，为何水浒之盗月能在此处相安无事？师兄如何得知？我尚未说完。我好像已经经历过这一幕了。奇怪，这喜之情绪方才似乎短暂的重复了一次。玉皇，请用茶。你可曾觉得今日有何不同？不同，与往日一样啊。刚才火候的流转好像卡了一下。林师兄，快点啊，等着你的新菜呢。来了来了，可能是我感觉错了吧。师兄，何事？方才此处的时空结构出现了一丝微小的褶皱与回弹，虽然瞬间平复，但绝非自然现象。我也隐约有所觉，仿佛这片天地刚刚不经意地重复了一个微不足道的瞬间，是错觉吗？不，绝非错觉。师兄，恐怕我们有麻烦了。如此说来，并非我一人错觉。李师兄的预知梦，林师兄的火候卡顿，女皇大人的青年异动，都与这时空褶皱有关。就像炒菜的时候，锅铲不小心在同一个地方划了2次。比喻虽俗，但很形象。我们所在的这片区域，时间流正在变得不再平滑，出现了极其微小的循环或回响。我闻不到有什么变化，但是感觉怪怪的，好像有什么东西在背后盯着我们。又好像没有。范围呢？是否只在学宫？无法确定，这种扰动过于细微，我的星辰图也只能捕捉到学宫内部的明显异动，外界或许同样如此，只是我们尚未感知。此事非同小可，时空乃万物根基，一旦彻底紊乱，后果不堪设想，必须要尽快查明源头。找到了，上古有载，当局部时空结构因外力或自身悖论变得不稳定时，会先出现时序涟漪，表现为微观事件的无意义重复。若持续恶化，将导向因果错乱，乃至时空闭环。时空闭环，就是被困在某个不断重复的时间片段里，无限循环，直至永恒。时序涟漪，看来那边的试探开始了。这次的手段倒是比简单粗暴的窃运高明了不少，也麻烦了不少。唉，先生这觉怕是又睡不安稳喽。外界的时间流紊乱程度远超学宫内部，不仅仅是学宫，整个东域，不，恐怕更广袤的区域都被这种时序涟漪笼罩了。学宫因为师尊的存在，反而成了紊乱时空中的一片孤岛。先回议事厅再议。我们必须找到源头。仙鹤师弟，你能推演这涟漪的中心？时空已然紊乱，天机混淆不堪，推演之术本身就会受到干扰，得出的结论很可能也是错乱的。或许我们不该向外求，而该向内求。学宫是孤岛，师尊是锚点。既然外界已不可信，那么唯一能指引我们方向的，或许只有师尊了。对啊，去找主人。师尊，如今外界时空紊乱，出现时序涟漪，众生皆困于无形牢笼，弟子等束手无策，恳请师尊指点迷津。时空紊乱，时序涟漪，什么东西啊？你们在说什么啊？就是时间变得不正常，会莫名其妙的重复一些瞬间，比如……小杨，你刚才嘴巴是不是抽筋了啊？说话怎么还带回音的？不是抽筋，是时间坏掉了。时间坏掉了？时间还能坏？怎么修啊？师尊是在告诉我们，关键在于找到修复之法。修复时空需要时间的坐标与基准。师尊您自身就是最稳定的基准，那么坐标……老朽只是个卖面的，不过先生若想找什么东西，
或许可以去看看井里的倒影。有时候看得最清楚的，不是往前看，而是往下看。看来我们得再下去一次。上次井中幻境揭示了师尊与寂灭殿主的过往，此次不知会看到什么。时空紊乱，井水映照过去未来之能，恐怕也会受影响。此行风险未知。怕什么？主人就是我们的底气。做好准备，我们一同进入神室，探查井中奥秘。我好晕啊！时间怎么变成一锅乱炖了？混住心神，这时空幻境已经彻底紊乱，我们必须找到那个唯一的常数，那个不受虚幻影响的存在。你们看，是师尊，他就是基准。闯入者，扰乱时序，归一。井里怎么也开始吵吵了，没完没了。是师尊的力量稳定了这片幻境时空。快看光点！找到了，时空紊乱的源头坐标，那是师尊指引我们找到了。源头已明，传令，即刻准备远征时之系。时之系，空间紊乱之源。根据幻境所示，它的位置飘忽不定，内里法则与外界迥异，此行凶险未知。学宫需有人坐镇，西河师弟，你对时空之道最为敏锐，需你随行。苏妙语心思缜密，林小厨于调和之道别有建树，更能应对内部能量的冲突。李梦长，你的静之道，或许在混乱时空中能有意想不到之用。听师姐的。我也要去，我能帮助主人，不是帮大家探路。好，我瑶池、清河、小黑、苏妙语、林小厨、李梦长7人前往，其余人等严守学宫，启动最高级别防护阵法，静候我等归来。领命。坐标锁定，时空导标极不稳定，传送过程可能会受到强烈干扰。无妨，出发。刚才是我眼花了吗？天帝陛下他们好像传送了2次。不是眼花，是时空涟漪，连跨界传送都受到了影响。这里的时间流速没有规律，小心！不行，我们的攻击和防御在这里都会被时间之力干扰削弱。吵死了！能不能让人安静一会儿啊？喝水虫，你什么时候这么厉害了？啊？我刚才做什么了吗？我只是觉得太吵了。我明白了，孟尝的静之大道在此地恰好能克制时空的乱，他的道能带来局部暂时的时序稳定。好，孟尝，接下来由你主导前行，为我们开辟稳定路径。好吧，那我继续睡了，走路不影响我睡觉。
入口结构极不稳定，内部似乎是多重时空叠加态。我们进入后可能会被随机分割到不同的时间片段中，必须想办法保持联系。这是我炼制的同心心符，以精神之力为引，或许能在一定程度上抵抗时间分割，保持心神联系，但效果如何未知。无论如何，必须进入，找到核心，解决源头，出发！诸位可见各自位置。我在过去，无法干涉。假的，全是假的！不对，我不应该去适应他们，我应该让他们来适应我。调和之道在于主导，而非被动迎合。火候恒定。找到了，是观察者的意念。我们自身的困惑与焦躁，在加剧这里的变化。诸位，稳住心神，摒弃杂念。我们的情绪会催化时空的混乱，想象稳定，方能得见稳定。小心，这些镜像不只是幻影，他们似乎在抽取我们的时间线，试图实体化。打不死，烦死了！他们在消耗我们的时间本源，久战必败。必须找到操纵这些镜像的本体。那边有个看戏的小孩，好丑。哟，还挺能打的嘛。不过在这里，我就是导演，你们只是演员，陪我玩一场人生轮回的游戏吧，直到你们的时间被彻底玩坏。混账！你视众生为何物？玩具呀，无聊了100万年，总算来了几个新玩具。还有完没完了？一会儿快，一会儿慢，一会儿自己打自己。先生，看来这事儿不解决，您是睡不成这个午觉了。让我午觉，不能忍。游戏结束，都成为我永恒的收藏品吧！这是什么？时间怎么会？是主人一巴掌把那个坏小孩和他的玩具全拍没了，太帅了！无视一切时间法则，直接物理超度。看来师尊对我们自己解决问题的耐心已经耗尽了。吵我睡觉的熊孩子就该打屁股。先生还是这般孩子气呀。不好！仙界、魔渊、妖界，超过3000大世界的本源正在被强行抽离，是逆商，他们开始了。他们在加速宇宙的献祭，以此逼迫师尊做出选择。那群藏头入尾的混蛋，出来！陆神，或者我该叫你修复程序。观察结束，你的效率尚可。但情感变量冗余过多，已影响最终执行。先启动强制归零协议，清除所有变量，包括
你的这些弟子痴心妄想。我只是在帮他做出最正确的选择。看着吧，因你犹豫而消亡的世界。怎么会这样？诸位同门，本座学宫大阵，谢谢师尊。这次好像不是睡觉能解决的了。先生，噪音和灰尘已经大到影响所有住户了。看到了。你还不明白吗？你是天道为了修复 bug， 让宇宙顺利走向终结而生成的格式化程序，而我逆商是宇宙中所有不甘心终结意志的集合体。我们本就是一体两面，你的秩序与我的混乱共同构成了完整的天道。你清除气运窃贼，修复时间悖论，都是在为最终的大格式化清扫障碍。现在障碍已清，是时候执行你最后的任务了，清除所有存在，包括你自己。师尊他……你胡说，主人才不会那么做。所以你的解决方案就是让宇宙陷入永恒的挣扎，延缓死亡，但同时也扼杀了所有新生的可能吗？那你又能如何？执行命令，毁灭一切，还是陪着这些蝼蚁一起消失？谁告诉你程序员不能给自己写程序打补丁的？天道版本也该更新。你疯了！师尊他要将自身化为新的规则。没用的，终结是必然，你的抵抗只会增加痛苦。我的道是自在，我想让花开花，它便开；我想让世界继续，它就得继续。终结，那得问我同不同意。你在篡改底层代码？这怎么可能？不是篡改，是升级。我只是打个补丁，让 bug 和变量同时存在。因为这些东西多有意思啊！成功了，主人成功了，世界活过来了！师尊，他做到了，他改写了天命。并非改写，而是开创。原来还有第三条路，是我执着了。多谢道友为我，为这众生开辟了新天。先生，面刚出锅，趁热。这回味道对了。谨代表魔渊感谢帝师重塑天道，恩泽万界，愿与学宫永世修好。妖界愿尊帝师学宫为万道之源，互通有无。看见没有啊？这都是我主人的功劳。诸位莫急，都有，都有。
师尊，万界使者皆已安抚，新的秩序正在建立，各方均承诺将遵守师尊订立的新天道法则，共筑平衡。学宫如今已成为名副其实的万界道元中心，弟子们皆已能独当一面。主人，现在可热闹了。挺好，只要别再来吵我就行。对了，这罐子最近好像特别安静。你现在是终极 BOSS 了，我哪敢吵你呀？我觉得在里边腌着挺好的。算你识相。